大家好，我是晨曦，欢迎收看本期的生活常识妙招。那么现在过端午节，那么家里就会包很多的粽子，是不是？你看晨曦家里一包就包很多。那么呢，粽子包多了，短时间吃不完的话，那么应该怎么保存呢？今天晨曦教你一个方法，让这个粽子保存半年都是这么美味，这么新鲜，而且方法很简单。一起跟着晨曦来学一学。好，那么我们的这个粽子如何才能长时间保存呢？其实很简单，我们只需要用这个方法保存的话，那么呢放上半年5、6个月都是没问题的。首先呢，我们把粽子煮好之后呢，先让其呢自然晾凉，就是完全凉透之后呢，就准备一个这样的保鲜袋子。好，准备保鲜袋子。把我们的粽子全部放进这个保鲜袋子里面去，你看就要放进去，很简单。放进去之后呢，就到了关键的一步了，我们往这里面吹一口气，让其呢形成一个鼓鼓的扎起来。这一步很关键了，一定要吹一口气。看着下步怎么做。下一步我们打开冰箱的这个急冻仓，把我们的这个粽子放进去就行了。然后呢就关上，这样我们的粽子保存个半年它都是新鲜的，就是这么简单，什么时候吃什么时候拿出来蒸熟就行了。好，希望对大家有帮助，下期再见。